因为超市，因为当时我是董事长，他总经理，所有工程都是归他管。我工程上面一滴我没咋修。当时因为我一个同事，才同年那里搞项目，习总他要我叫他过来搞这个消防，习总打了几次电话他不来，他刘总这个事你给拍下板。赶快把这个消防啊，赶快叫人家承包下去。我就真的拍板了。拍板之后，刚刚进场半个月。包括材料管、工程管，人家租了70多万。徐总啊，你听到骗人说这个人不行，要哪个好？我徐总，我既然我们定了的事情你也认可，再不要变了，你就按这个做下去。一个这么大的项目。请的好好的消防，为什么要更换？你还是反映我跟他有什么，在里面掺了股还是什么东西？当时我两个人吵得非常激烈。就是没有东西，我要一个朋友找到别人，他聊的干嘛？像打架一样呢？哎，我气死人了！这个消防定了大大10万，后来还是换了。我可以说，这几个人来了之后，他不负一点责任。你找他来临，今天打电话也不来，明天打电话也不来，你叫他办事，人都没看见。当时一个什么情况，要原来那一伙子人来住，因为我们都是老家人，其中有一个他的隐名股东就在铜仁地区搞一点工程，他就认识了消防司的一个副指导长，他老在我这边吹牛，他说我可以把指导长请到我们铜仁来。我说，既然消防这一块你有关系，在不损害公司利益情况下发包给人家住，结果他老先生自己就参股叫那个就来接我们这个工程，结果就给他签了合同，1240万包给那个人。我们协议上是约定的清清楚楚，要通过图纸审查你才能叫开工。首先你有义务有责任把图审过了，你才能叫按照审核好的图纸去实施施工。你否则不能开工。结果呢？要我写过2、3次承诺，这个月、下个月、下个礼拜，硬是不得过。我说，图审都不得过的情况下，我自行退场。输卖的材料，我们公司选择第二家消防施工的队伍接管他的。就是说，当时由他拍板进来的这个施工队伍，没有达到你们的要求，是确实没有做到。对，所以才有了后期的一个更换，并不是像一开始刘总理解的，他认为是你有怀疑心，或者说你不信任。不是那个意思，不是这个原因。不是那个意思，责任都是为了公司好。